左转走，右转走，左后转弯，左转走，右转走，对对对，对，非常不错啊！报告，需要将马匹操控学习完毕，开始进行骑坐的训练，进行垫马。是。都上吗？不要扶鞍子，不要扶鞍子，听不懂吗？哎，老大，小子，抓好你的马。是，跟着，快点。快点，他一会儿就不让你上了。你缰绳不搭吗？上来。下来，报告，上吧。报告，下马。是。快点上马，上马！是。我操！徐小强，报告！你可以回去练上下马了。爬了三次，有最少有两次是抱着马脖子上去，就特别难受，特别着急。你说好不容易过来了，然后班长又喊：“你要是再不行，你再回去练一遍，再重新考核。”你说好不容易过了这个坎儿，又回去回炉重造，那肯定不愿意。能不能上马？来！跟上，来！你把腿弯了。用劲儿，你上去都用劲儿啊！你这可以跳上去，你用劲儿上。用劲儿上。下，抬腿，抬腿，再往下来，再抬。
再往下坐，好，对，就这个位置，抬腿，脚不用直，下，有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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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弯，有劲，别弯，有劲，有劲，有劲，抬抬劲，有劲，用了，这个腿已经站住，站了，有劲，好，是不是？是，还能弯了吗？你要自己来啊，上吗？哎，等一下，上上，上，啊，下来了。啊，鞍子不要扶，我牵你走一下。啊，对，慢步走，手就放。回来，腿打正。手就放在。右脚，右脚。手就放在上面。啊，我就牵，慢慢牵着，怎么了？再我还能咋样？我感觉可能就是经过这几天那种训练，自己也是没有做的多么好嘛。然后就是这比较危险性比较大，然后可能就是自己有点胆怯。感觉是不是值得的问题，那种所以就是有点动摇。导引组尊重张思正退出此次训练的决定。我觉得他可能是摔马摔了一次，摔怕了，心里产生了恐惧，对颠马这个过程，所以说他不想颠马，从而想放弃之前所有的努力。其他学员得知张思正要放弃后，主动向班长和导引组提出要集体劝说张思正。可以吗？啥情况？你再试一下。这都过去一半了，那谁不疼啊？我胳膊还折了，现在。我说了，我真的训练不了。你再说一遍。真的。你再说一遍。我说过了，我下午坚持不了了，我就肯定坚持不了了。有意思吗？像话吗？床上还躺着一个呢。再摔，你大不了再摔两遍呗，能咋地？因为我们当时来的时候说，大家伙是六个人一块来的，咱走也得六个人一块走，不希望我们来了六个，回去走了一个还躺着一个回去，那太不像话了。思正，你觉得现在你难受，我难受？我感觉我们都挺难受的。不，你必须选择一个，你难受还是我难受？我感觉咱们俩都挺难受。不行，你必须选择一个。你难受，那走吧，我陪你去。不用不用不用，我都能去，你为啥不能去？我去，我去。走吧。不用不用不用。有啥好放弃的？真的是。人家躺病房的女生年轻人，她这个样可以直接走吧？是啊，人家都没说走，她现在就等着好。哎，你倒好，我自己先跑。是。是是什么事？能不坚持？能。大声点，能能不能？能。好，报告教官，我们四个向你劝说一下，张思正有想归队的意愿，请您允许。你身上有伤，有痛，你怎么我都可以理解。你作为一个男人来讲，怎么就轻言放弃了呢？首先，你的班长没放弃，没有吧？没有。你说受伤，我想的话，在这里边。小强先不说，宋建文、赵胜祥，然后朱家伦，我想他们受伤的情况都比你严重。咱们所有人都在鼓励你，而且他们都在等你，等你的进步。咱们不是为了完成任务而训练，首先你来到军营。
乔飞啊，我真的是，就是我感觉无论如何我都要去训练，因为我的感觉就是这样，我就是不想拖累他，然后也不想让他去生病去训练，我的当时感觉就是这样。我们跟张思政谈的是最多的，但他潜意识里对这个训练还是存在怕苦怕累。作为骑兵来讲啊，他本身就具有一定的危险性，所以说他受伤也是很正常的。我们作为骑兵来讲，我们身上的伤疤就代表我们的荣誉。我希望他把部队的这种作风能带回去，遇到什么问题的时候能够直面去面对。不是坐啊，是夹，你在那玩呢。你看，就这样夹在腿上。准备啊！我唱一句你的《浪里个浪》啊，咱俩缓解一下。是。老爷儿肩上肩，浪里个浪，浪里个浪。流年隔满了天，浪里个浪。在齐飞，你有啥名言啊？公子，你也不会唱，我光个大词儿吧？那你我记得这个。在辽东济南电厂，南部电厂。坏事，经典的坏事，坏事，坏事，送到山上啊！坏事，坏事。不要动，不要动，你脚再不要动啊！玉静，走，玉静，保安守备后边，不要动，玉静，玉静，继续站着。心里边想着开心的事，你不要想着你在家小店儿，在家很难受一样，想着开心的事，你高兴呀？开心的事。啊，你这活了二十几年，没有开心的事吗？有。那你就想想你那些开心的事。十五分钟啊。我平常都是30分钟起步。我们以前都是看新闻的时候，新闻联播的时候30分钟加。加住了，加住了。接着接着。但是。哎呀，呀，呀，那呀呀，再再往下滑了。那能掉呢？哎，是。咦，你这两个夹带子啊，哎呦，啊，有点疼，你要缓一会儿。夹住。你是不是拿的？是。哎，还是滑。是。你这是在偷懒。没偷懒，你没看到我一直在夹。啊、你叫你来。反正先让我找准位置，我就好说，我就不疼了。走，你不让我找准位置，七个四百，走，我走啊。哎呀，好，走。三二一，拿腿，我扶。二十四个。爸爸，我找一下，我这没调整好。开的，下去，好了好了好了，好，别动了，不是吗？有往下往上抬一点，别抬了，再别动了，是，你就想借此这个机会偷懒吗？不是，就是下去又慢慢就滑下去了。妈呀，等着吧，我得往下滑。哎呀，疼，我们把它调高一点，别下去了。你夹住，快点！脑子里边想的脑子里想的。哎呀，使劲！多向宋建文学习，人家多刻苦，自己看一下。宋建文休息。是。谁夹好了，谁可以休息。给你一次机会啊，夹不动你就可以说了。你坐在马背上，跟现在夹旋律是一模一样。哎呀，把你的腰挺直，挺直，啊！就瞪着我，嗯。好好看着我，你是不是很恨我？你真的吗？真的。那再夹一次好不好？好。好。听罢新征程，号角吹响，强军目标召唤在前方。然后呢？我要强。对，你要强。哎，啊。
我要抢就要打对要当当是不是加住了加住了你坚持坚持唱个歌来唱歌我听充满鲜花的世界谁大姐谁在大姐如果他真的存在那么我一定会去谁在大姐我愿在最高的山峰伫立谁在大一点不管他是不是悬崖峭壁抓住了，抓住了，活动一下，这儿，啊，不是，啊，我你慢点坐，哎，你算没事，啊，我非常开心，非常开心，很气啊，啊。